奇葩嚣张又自私的邻居啊，把这个空调外机呢装在我家墙外啊，就是装在我家窗户外头。我真的是只用一招就让他后悔不已，就让他求饶了啊。就是几年之前呢，我在武汉这边是买了一套房子，也是一个老破小，大概100平左右啊。虽然说是个老破小吧，但是好歹地理位置比较优越，也是一个学区房，位于武汉的一个市中心。因为呢，之前一直是在外地那边工作嘛，常住外地，也没有怎么回来住过，也没有怎么看。就是上个月呢，自己突然就是工作变动了嘛，然后就调回来了。然后呢，准备回到武汉这边长期发展，也想着呢，把自己的房子，毕竟买了好几年了，2、3年了，想着把房子给装修一下，然后要么就租出去，要么自己也是可以住的嘛。结果呢，我刚就是把自己的房门给打开了，进去之后呢，在房屋里面转了一圈，就发现了我的阳台上面是多了一个空调。我顺着整个空调的一个线路就往外看嘛。原来是隔壁家的一个邻居啊，我反正也不认识这个邻居，因为我一直没有住过嘛，就把他那个空调外机呢是装在我家的窗户上面。我当时瞬间就懵了，瞬间就蒙圈了啊！这到底是什么骚操作呀？原来就是这个隔壁的邻居啊，趁着我不在家，把他们家原来那个位置呢是给打通了，然后扩大了一个卧室的一个面积，然后就把整个空调的外机呢装在我的墙外面，就是反正是他们的地方是宽敞的，是舒畅的嘛。我当时呢就感觉真的是气得不行啊！我们也是非亲非故的，虽然是邻居，我们连个照面都没有打过，你干嘛把你们家的东西安到我的地方呀？况且呢，以后我这个房子是要装修的，我要装这个空调，我要怎么办呀？总不能我安在我自己的屋里面嘛？那到时候夏天还不把我给热死？我这个时候就气不打一处来。立马呢然后跑到这个隔壁啊，敲起隔壁的一个门了，然后咚咚咚敲了好几下。然后之后呢，一个50多岁的大姐也是，估计是刚睡醒还是怎么，揉着眼睛开了门问我，你谁呀？敲我们家门干啥呀？我说我是你隔壁的一个邻居，然后我好久没有在这边了，我现在回来之后我就想问一下，你们家的一个空调为啥要安在我家的一个位置，安在我家的一个墙外呀？那大姐呢瞬间就不乐意了，瞬间就跟我说，然后声调蛮高的跟我说，那个外机呢是在外头的墙上挂的，怎么就是你家的位置了？你凭什么说是你家的位置？你如果是你的位置，你怎么不拿个东西把它给盖起来呀？我真的是见过不讲理的邻居，没见过这么不讲理的啊！还没有等我反应过来，邻居呢这个女邻居说砰的一声就把门呢狠狠的给关上了。面对着就是这个关着的门呢，我真的是气不打一处来，我顿时还有点懵啊。我想了，最后呢还是跑去找了物业经理呢，就跟我解释说了，他们隔壁那一家大姐装修的时候呢，我就跟他跑上门跟他们沟通过，告诉他们呢不能这么做，毕竟是邻里之间和气才是最重要嘛。但是呢，他当时装修的时候就说他征得了我的同意，我非常纳闷也非常生气啊，他征得我的同意，我们这是第一次见面，他之前根本就没有见过我，他知道我姓啥名啥吗？怎么就征得我的同意？他完全不就是在胡扯八道吗？那现在这个事情已经非常清楚了，我现在呢我要装修，我要用我这个外墙，然后装这个空调，他占了我的地方，你说怎么办嘛？物业经理呢也是没有办法，非常为难的就说，那要不我就领着你，咱们上门先协商沟通一下，毕竟呢是邻居嘛。然后呢，物业经理呢就领着我又敲开了邻居的一个门，他一看呢是我们又来了啊，这次态度就更嚣张了，看着我领着物业经理像是告状了一样。就是直接就放下狠话，说的是你如果想让我移走这个外机，门都没有啊！你想欺负我一个女人，你也不看看你几斤几两。说完了，又没等我跟物业经理反应过来，又砰的一声把门给关上了。物业经理也是满脸的一个尴尬啊！看来呢，指望这个物业是指望不上了，这个物业费也是白交了。虽然说我是空置房，年年交这个物业费。于是呢，我回到家里面呢，自己就躺在床上想了很久，终于算是呢想出了一个我两全其美的一个办法。我就想呢，这个东西呢，这个外机反正是在我家的一个墙外嘛，这就属于我的嘛。于是呢，我就跑到那个二手市场买了一个挂机的一个配件，然后呢，在外面在我们附近找了一个师傅，就把这个外机呢是连在了我家的一个挂机上面。然后呢，我又找人呢焊了一个铁笼子，就是那种非常大的一个铁笼子，把整个外机呢是包裹的严严实实，根本就不出现的那一种。这样呢，邻居的一个空调呢就彻底没法使用了。没过多久啊，隔壁真的是就发现不对劲了，马上就跑到我家来敲我的门，然后还找物业，还跟那个支付叔叔嘛就打电话说我呢损害他们家的一个空调，然后把他们家的空调呢给弄起来，不让他们家用什么的。反正呢，然后支付叔叔也是上门了，他是巴拉巴拉说了一堆，但是人家支付叔叔呢来到现场一看也明白是怎么回事了，说了这个位置本来就是人家的，你怎么能证明这个空调外机是你的呀？怎么能证明这个空调是你的呀？支付叔叔呢就让邻居拿这个什么购机发票，他时间久了他又拿不出来，就让我拿这个购机发票。我说呢，在我家这个位置，然
然后而且呢是谁提出谁举证，这外机在我家的位置不就是我的吗？还需要我证明什么呢？最后呢，这家邻居也是被怼得哑口无言啊，也只能向制服叔叔和我呢承认了自己的一个错误，承认是占了我们家的一个地盘，并向我道歉，而且呢还赔了我拆铁笼子包括买铁笼子的一个钱啊。所以说呢，大家在生活中呢遇到这种奇葩自私的邻居啊，大家一定不能一味的忍让和退让啊，一定要据理力争，就像我这样，要让他们呢付出一个代价。不知道大家呢觉得这个事我做的对不对，然后觉得大快人心不？也欢迎在评论区里面多多留言，多多讨论。大家好，我是嘉哥，我在江城武汉。都说呢，现在找老婆难，现在男光棍实在是太多了。就比如我们村啊，一个村子里面呢，25到30岁没结婚的就有80多个，个个都是180，浓眉大眼，仪表堂堂，有房有车呢，就是找不到老婆。根据相关数据呢，现在整个社会的男女比例已经相差有3000多万了，男的呀比女的整整多出来3000多万。也就是说呢，3000多万男的将来是娶不到老婆了。但是呢，我们在城市里面又发现一奇怪现象，像嘉哥现在所在的武汉大城市里面啊，很多女孩呢30多岁往上的没有嫁出去的竟然都有一大把。这几年呢，武汉线下的相亲市场也是异常火爆，像武汉比较有名的中山公园相亲角，武昌那边的红山公园，还有汉口的解放公园里面，一到周末呢来相亲的那是人头攒动，人山人海，一眼望过去全是女孩子的资料，而且呢个个都是研究生、博士生，还有企业高管、海归留学回来的家庭条件呢都是相当不错，为何呢还会嫁不出去呢？找不到男朋友呢？后来呢，经过家里的人了解了一下啊，原来他们很多女孩啊都是因为现在工作太忙，学业忙，上学的时候呢，该工作的时候呢，根本没有时间，没有心思去搞对象，更没有想着结婚这件事儿，然后甚至到了30多岁，一次朋友都没有谈过的也有。当然了，可能跟有的女孩子思想观念比较传统有关系啊，他们有的想的是，如果没有到结婚的那一步，是不会继续发展下一步的。所以说呀，很多武汉的男同胞在追武汉的女生的时候，就会出现一个问题：我花了大几千块钱，我连你的手都没有牵过，那我是不是太亏了呀？然后基本上到了30这个年纪，都会嫌弃这个嫌弃那个啊，双方呢也都是互相看不对眼。比如说呢，女的会嫌弃男的能力差，年薪连30万都没有，还没有我的一半多；男的呢还嫌弃你年龄大，以后生小孩呢都有问题，等等等等啊。大家也都知道啊，现在女孩子嘛，一套化妆品都几千块钱，随便出去约个会、吃个饭，找个好点的位置都是1800的。像那些没有嫁出去的女孩子，基本上对这一方面还是有很多要求的，特别是物质要求啊，也相当于是很多男士最基本的一个通行证。再加上年龄到了，他们就会更加的严谨，更加的现实，不会轻易的去考虑什么帅气啊、浪漫啊、年轻时候这些肤浅的东西啊，一定要考虑他的家庭各方面，像父母呀有没有退休金，在武汉呢有没有车子，有没有房子，并且呢自己能不能赚钱，不光家里要有钱，自己还有能力赚钱，这些都是非常现实的一个问题啊。所以说就陷入了一个怪圈，武汉的男孩子呀很多早早的结婚了，武汉的女孩子呢却剩女一大堆。但是在农村呢，特别是湖北这边的农村情况却截然相反，村里面呀单身的男光棍天天无比的苦闷，女孩呢都成为了香饽饽，过年回家相亲的时候，家里的门槛都快被踩破了，甚至离婚带娃的女方家每天都是络绎不绝，因为基本上都是10个男的要找一个女孩子相亲嘛。哎，这就是现实呀。不知道呢，屏幕前的大家对此是怎么看的？你会到了一定年龄接受相亲吗？欢迎在评论区里面留言讨论。大家好，我是嘉哥，我在江城武汉。在武汉街头呢，出现了一个奇怪的现象，就是越来越多的做生意的老板富翁开始骑电动车上班了。原来呢都是开着大奔、BB， 最差也是特斯拉、本田，现在却都从4个轮子换成了2个轮子的小电驴。大家可以看一下咱们眼前呢，一大排全部都是电动车，这场景堪比广西南宁街头100万电动车大军，真的是令人百思不得其解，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放开短短2个月时间，大家的思维好像已经从之前到现在已经像跨了一个时代一样，出现了180度大转弯。大家知道是什么原因吗？我来分析一下，大家如果觉得分析的有道理，可以给视频点个赞，点个关注。分析的不对，大家也可以说一说您心中的原因。首先第一点呢，我觉得大家骑电动车首先就是消费观念发生了改变，每个人呢都想着省钱了，想着开源节流了。因为之前经历了3年口罩，这几年呢则确实挣不到太多的钱，没有太多的收入来源，甚至有蛮多人的房贷车贷都还不上，天天发愁，以泪洗面。但现在放开了之后，大家呢都有了这个思维，选择电动车上班是为了省钱。大家可以看到马路上真的好多电动车，这么长时间了也没看到一辆小汽车，真的是挺奇怪的。不知道大家的城市有没有这样的情况吗？还有就是我发现现在很多年轻人都开始存钱了，不再像以前大手大脚，什么花呗借呗网贷，及时行乐，不管明天以后会咋样。以前出去消费
都是胡吃海喝，什么西餐、海底捞高档餐厅。现在呢，更愿意吃一些特色小吃，2、3个人几10块钱了不起了，50块钱封顶就搞定了。还有很多人呢，以前爱慕虚荣，爱买奢侈品包包，坐个公交挤个地铁呢，则非要背个 LV、Gucci， 现在反而更愿意买那种黄金首饰了，因为奢侈品包包都会贬值的，以后都会不值钱的，黄金放在家里才是王道，真的是百思不得其解。另一边呢，虽然说消费观念发生巨大变化，但是还是有很多做生意的老板呢，今年的大张旗鼓疯狂开店装修，感觉武汉街头很多店铺、商场都在装修，真的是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前2年可不敢这么大干一场，现在呢可谓是干了大的，想干更大的，真的是没想到这一切来这么快，感觉跟做梦一样。大家觉得呢？你们感觉对不对呢？这么大一个地下商城，这边全部用帘子拉起来了，这应该也是没有租出去的，都贴着旺铺出租。不仅下面味道难闻啊，我感觉消防也有存在极大的隐患，谁丢一个烟头，我感觉后果不堪设想。这边就是民意思路的老巷子，这边就是长堤街的老街。一到夜幕降临，这些老房破旧的巷子里面总是让无数男人流连忘返，1片2片3、4片，到了晚上就掉钱。大家好，我是嘉哥，我们现在在汉正街这边，咱面前就是汉正街2019年新开的一个云上武汉国际时尚中心，是复兴的郭广昌在这边做的一个批发商场，服装批发一手货源。看这几栋大厦还是建得非常气派的呀。我们今天来到这个位置，不是带大家看汉正街的，而是要带大家看一个汉正街这边原来非常有名的地下商城，叫做1828，就是咱们面前这个，可以从这个口子进去啊。因为这个1828地下商城特别的大，整个它连接着咱面前这个中山大道，包括前面的多福路，然后再往前面过了民意4路走1站路，友谊南路那边全部都是。这个1828地下商业街也是原来武汉最大的一个地下商城。咱们现在已经下来了啊，看一下眼前这种情景，着实被震惊到了。一排排全部是空着的铺子，整个地下街里面一个人都没有，好冷清啊。看这边的铺子没有一个开着，连一个人毛都没有。这在里面发出点动静，发出点声响，还真有点怕怕的感觉呀。这个1828地下商业街应该是在09年开铺开业的啊，当时开业的时候也是轰动全城，整个咱们面前这些铺子现在看着全部都是空置，空空荡荡的，这么凄凉。但是在当时可是一个抢手货啊，一开铺全城疯抢，然后当时整个的铺子的单价1平方可以卖到6到8万啊，好一点的位置都是8万往上，在这边随随便便拿一个铺子都是将近200万左右。当时有一个朋友也是在09年啊，是巨资200万，什么概念？当时整个汉正街的房价也就是4、5千块钱，200万买了一个铺子。如果在当时的情况下买房子，起码可以在这个位置买3、4套房子。到现在2021年，想一下房价涨了多少，翻了多少倍，不知道赚了多少钱。但是在当时的大环境下，就是商铺热，所以说很多人都花巨资，然后买一个铺子，一铺养3代嘛，买完铺子就可以躺着数钱了。当时打的是这种如意算盘啊。这边就更吓人了，连灯都没开，黑乎乎的啊。当时整个1828地下商场开业的时候，整个的建筑面积将近10万平方米啊，武汉最大。然后大大小小的铺子鼎盛的时候有2000多个铺子，密密麻麻的。但是现在咱们眼前这种凄凉的情形，估计谁也想不到，也仅仅是过去了10来年。这边还贴着当时的宣传语啊，1828，人生勿犹豫，赶紧买铺子。不想做一个多牛逼的人，只想做一个有钱的人。前景观望商机，有可能被戏弄，抓住的才叫商机。不知道没买的后悔，还是买了之后更后悔呢？这边就是之前看别人拍的一个二手古着市场啊，这也是一个小众文化吧。这边还算热闹一点，基本上商家还都开着门的，卖这些各式各样的二手的服饰。但是整体的这个下面霉味还是非常重的啊！不知道这些商家每天在这边是一个什么样的感受，全部都是二手服饰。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人会喜欢买这种的？因为现在不仅咱们刚才过来不仅看到蛮多是大妈买这种衣服啊，还有蛮多年轻人在这边逛，在这边买的。
各式各样的二手衣服，衣服的来源到底都是哪边呢？真的是30年河东30年河西呀！现在还想吃收房租的老本，想都不要想。看着这一排排空置的门面，大家觉得到底是什么样的原因造成现在的这种现状和情况？大家觉得到底是什么样的原因让我们国内所有的商场都秉持这个理念，不设置座椅，不设置休息区域？即使这个人性化的东西非常受顾客的欢迎，非常受顾客的认可。左手恒隆，右手国广，两强争霸，谁输谁赢。看大门口武汉国际广场的招牌都被拆了，换成无商贸了，这是要走国际化路线呀！大家好，我是嘉哥，我们现在在武汉国际广场这边。武汉国际广场现在已经没有了，改成外立面，大家看一下，大字已经改成无商贸了。看正前方2个蜘蛛人啊，在做外立面的清洗。这边就是京汉大道，1条马路之隔就是香港的恒隆广场。这个号称武汉第一个世界级的购物商场一来，武汉原来的本土霸主国广也是颤3颤啊，抖3抖，被迫做出了这几十年来最大的一个提档升级啊！现在基本上已经完成了啊，做了几个月了。我们带大家看一下改造一新的本土霸主国广到底是什么样。里面咱们现在已经进来了啊，这个应该叫做它的 C 馆吧？我一直以为它这个整个的国广是分为2个馆，其实它是3个馆的啊。比之前整体改造之前看一下现在改造之后的模样，包括整个的空间、整个的灯光、整个的布局，要搁之前感觉舒服了很多，亮堂了很多啊。还是我感觉还是有竞争还是好的啊，一有竞争几十年不变的一个老武商的一个风格，看起来给人感觉一进来就是那种土豪的或者是煤老板的感觉，一下子现在改造之后一提升，瞬间感觉有点国际化的感觉了。有没有国际化大商场的感觉？灯光炫酷不炫酷？整个的每一层的结构布局焕然一新呢。这边的电梯都非常炫酷，感觉。咱们再来这边 AB 馆看一下，这个馆里面才是世界顶奢的一个集中地。这边的爱马仕，包包中的王者。当然了，这个馆子里面最少不了的就是永远要排队的 LV。看一下，每次来到国广里面，这个 LV 常年排队啊。今天排队的人还是相对来说比较多的。哎呀，有钱人是真有钱呀，排着队给别人送钱呀。在这里面走，看到拎袋子最多的都是拎的 LV 的袋子。手里不拎个 LV 的袋子都不好意思在这里面转呢，这里面也是人满为患呀。这个宝蝶家其实相对于 LV 和爱马仕来说，这个 BV 真的是挺值得买的一个品牌，只不过是被很多人所忽略的一个品牌。这边呢就是纪梵希，这基本上这是1楼的一个概况啊，它所有的世界的顶奢的品牌都在1楼聚集啊，想买想花钱想上万的花就来1楼 A、B、C 3个馆转一圈，基本上钱都没有了。很少会看到有那个以汉字为店标的品牌，无论是国货还是什么货都打着英文的名字，这样可能是价格卖得更高一点。这边就是咱们之前拍的店铺，苹果在国广里面终于拿到店铺了，要投资3000万在这儿做一个苹果直营店啊，武汉第一家苹果直营店，很多果粉们期盼的一个东西。这真的是国广里面也是不浪费空间呀，能做展厅的，能做亭子店的，全部都是做成各种品牌的展示柜，就是所有的区域所有的楼道我必须利用起来，必须出租出去。看这边都出租出去。我们基本上在整个的改造一新之后的国广里面转了将近4层楼啊，发现一个非常重大的问题，一个座位一个座椅都没有。这果然是国内商家的经营理念呀。之前咱们就拍永旺的时候，很多人都在问嘛，为什么日本的永旺商场在国内这么受欢迎啊？但是咱们进永旺跟国内的商场就体验完全不一样，它的整个楼道里面一排排几米一个座椅，几米一个座椅，而且不仅是座椅，它沙发各种休息的场所应有尽有。上海出现套利男现象登上了热搜，让无数女孩的父母可以说是夜不能寐，非常的担心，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朋友们大家好，现如今呢，大家都知道北上广深的房价是非常的高，而且呢购房条件也是非常的严格，这也就给一些别有用心的人想出了很多非常恶劣的套路，套利男呢就是其中之一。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人们都说大城市最不缺的就是剩女，尤其是有大城市的户口，心气儿可以说是特别的高，在大城市没车没房，很可能您相亲的机会都得不到。在这种情况下，有一个上海户口，有着上海这边买房资格的30岁大龄剩女，突然间呢，认识了一个看起来很成功的外地人。这个小伙子把自己包装得非常的成功，年纪轻轻，身价了好几千万，他就对这个女孩说啊，我对你非常的满意，但是呢，
我想在上海这边买一套房子，刚好我名下没有上海这边的买房资格，而你是上海的户口，有这边的买房资格，要不然这样吧，我买一套房就写在你的名下，买完房之后咱们就结婚。女孩一听呢，就觉得这肯定是真爱啊，毕竟连结婚证都没有领，人家就愿意把房子写在自己的名下，而且自己1分钱都不用出，在上海这边就拥有1000万的房子。就这样2个人确定了关系，也成功的在这个女孩的名下买了一套房。在接下来呢，女孩面临着2种结局，一种呢仅仅是被欺骗感情，另外一种呢就是不但被欺骗感情，而且呢还会损失大量的金钱。第一种情况就是2个人在买了房之后，男方呢就向法院起诉，说这套房子是自己全款买的，女方呢没有出1分钱，只需要简单的拿出相应的转账记录就能证明100%拿回这套房子。就这样，这个男孩呢没有在上海这边买房资格，在上海这边呢也有房子了，而这个女孩呢也被欺骗了感情，陪人家谈了一段时间的恋爱，什么都没有得到。第二种情况呢，就是这个男孩已经不地道了，在买房子之后，这个男孩可能就会说，要不然把这套房子装修一下吧，买房花了我大部分的钱，要不然就以你的名义申请装修贷，毕竟你是业主，这个装修贷可以说是信用贷款，或者呢就是再申请下来一个消费贷款。总之呢，上海这边的房子总价非常的贵，单纯的信用贷申请下来100万左右也不是什么难事。这个男孩呢就把钱全部挥霍一空之后呢，然后再拿出相应的转账记录，向法院申诉要回这套房子。在这种情况下，女孩真的是赔得太多了，不但背上了100万的负债，也被欺骗了感情，房子也没有得到。总而言之，希望大家呢能够引以为戒，害人之心不可有，但是防人之心不可无，任何时候都要坚信天上不会掉馅饼。对此大家怎么看呢？也欢迎大家说出您的看法。存款人注意了，银行4大反常行为你必须注意，要不然后悔都来不及。这是怎么回事呢？对幸福生活比较重视的朋友，请给视频点点关注，点点赞。我们接着往下说。过去银行对来存款的人呢都是非常热情的，可是等到你贷款的时候，银行的架子就端起来了。可是现在银行却变了，而且还出现了4个反常的现象。那么到底是什么呢？第一个反常的现象就是银行的存款利率越来越低。虽然说存款在银行的财务报表里是按负债算的，可要是没有存款的话，银行就赚不到放贷的利息。所以过去银行总是喜欢给存钱多、存钱久的朋友送很多礼物，可是现在情况却大不相同了。由这些礼物少了不说，我们的存款利率也是越降越低。就拿利息最高的大额存单来说，之前很多银行的大额存单都能达到 4% 以上的水平，可是现在它却已经降低到了 3% 左右。第二个反常现象是提前还贷越来越难。最近你要是想选择提前还贷，那光是排队就得排上好几个月，而且呢，很多银行还推出了提前还贷的违约金条款。按说银行如果能提前收回贷款，他们不是就可以再放出去吃利息了吗？这种对银行有好处的事情，他们却反而不愿意了。第三个反常的现象是理财收益越来越低。3岁小孩都知道理财收益是不保本的，可是以前很多银行还是能做到保本保息的，可是现在你要是买理财，不把本金赔光，就已经算是你很走运了。第4个反常现象是贷款越来越容易。以前小企业要是想贷款，基本的人情礼往那是免不了的，而且很多地方还爆出过贷款业务员吃回扣的情况。可是现在银行可以说是把姿态摆到了海平面以下，只要你是有一张营业执照，他们就能给你痛痛快快的把贷款批出来。从4个奇怪的现象我们就能发现，银行正在想方设法的把账面上的货币赶到实体经济里去。他们这样做是为了响应国家刺激经济复苏的政策，未来存款人在做决定的时候就不能像以前那样只看高利息了，我们必须要适应风险越来越高的存款环境。那么你觉得到底怎么存款才能更安全呢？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终于知道了为什么病毒在春节期间一下子就都消失的原因了。原本处于封控状态下的各大城市小城小村庄一声号令下全面解封，全国上下呢都处于开放的一个状态。在这种状态下呀，没过几天大家全部都阳了。现在想起那段日子呀，还真的是有点后怕。周围的人呢几乎无一能幸免连自己也不例外。那时候知道自己阳了，大家都会很自觉的把自己封锁在家里，让亲朋好友呢送来好几天的菜备着，防止断粮。自行隔离期间呢，几乎不会外出。一个是由于病毒的传染性极强，再就是大家阳了之后呀，也没有什么力气出门。那段日子呀，就算没阳，也很少有人出门，人们都宅在家里，路上熙熙攘攘，几乎看不见什么人影。倘若真要有事出门，那口罩、酒精、防护服都得备齐，真的是全副武装上阵，把自己包得严严实实了。路上碰到认识的人，也不敢上前打招呼了。你躲着我，我躲着你，大家都谨慎得很，看谁呢都像是病毒，觉得呢谁都可能传染上自己我朋友单位有200多号人，疫情最严重的那段时间，整个单位都是关门的一个状态，
一个人都没有，停工停产都在家自行隔离。后来呢，部分人阳康了，整个单位呢靠10几个人吧运转了起来，单位也实施了人性化的政策，阳了的人呢在家里面养病也不会扣工资，阳康的呢可以正常的来上班。虽然说有好多单位阳了不上班期间是不给工资的，但是呢也很少有人愿意遭这个罪，加重病情啊，还会感染其他未阳的同志。毕竟身体才是革命的本钱嘛，没了身体一切就为零了。自行隔离半个多月呢，等身体恢复就一切如常了。这一番折腾啊，连专家都没有想到，全国政策一放开呢，疫情真的是来势汹汹，像开闸放水一样。不到半个月的时间啊，全国上下几乎无人能幸免。不管你在哪，不管你多大，几乎都在20天内全部中招，连常年不出门的老婆婆也中招了。全国上下呢，好像突然之间生了一场大病啊，又好像是一场噩梦，想起来都让人觉得后怕。然而这病毒呢来得快，退得也快，一夜之间呢全都消失不见了。而现在呢，病毒到底去哪里了？是被我们打败了，还是被我们消灭了呢？周围的人呢，好像没再被感染到的，人们也很少在讨论这事，就好像从来没有发生过一样。好在呢，一切都已经过去了啊，人们都坚持过来了。专家说呢，但凡免疫力达到70%，就能实现群体免疫。大家都痊愈之后呢，身体里面也都有了抗体，免疫时间呢能够达到3到6个月。而专家预测的第2波感染高峰在春节左右啊，可并没有来。现在看来一切都好了。疫情这3年把人们都憋坏了，如今呢，大家都已经阳康，全国各地的旅游地也都挤满了人，人们的出行热情高涨，人们的生活呢又都恢复到了往常的热闹，一切都像当初一样，好像呢什么都没发生过。大家觉得奇怪。世界各国人均寿命排名，你可能想象不到，排名第1的居然是日本，它以人均85.3岁成为世界的长寿之国。瑞士以人均寿命83.4岁排名第2，新加坡的人均寿命是83.1，排名第3，澳大利亚的人均寿命是82.8，排名第4，西班牙人的人均寿命是82.8，排名第5，冰岛的人均寿命是82.7，排名第6，意大利的人均寿命是82.7，排名第7，以色列的人均寿命是82.5，排名第8，瑞典的人均寿命82.4，排名第9，法国的人均寿命82.4，也是排名第10，韩国的人均寿命是82.3，排名第11。韩国在亚洲里面排名还是比较靠前的啊。加拿大的人均寿命是82.2，排名第12。卢森堡的人均寿命82，排名第13。荷兰人的人均寿命是81.9，排名第14。挪威的人均寿命是81.8，排名第15。马尔人的人均寿命81.7，排名第16。新西兰人的人均寿命是81.6，排名第17。奥地利的人均寿命是81.5，排名第18。爱尔兰人的人均寿命81.4，排名第19。英国人的人均寿命是81.2，排名第20。比利时的人均寿命是81.1，排名第21。芬兰的人均寿命是81.1，排名22。葡萄牙人的人均寿命是81.1，排名23。德国的人均寿命是81，排名第24。希腊的人均寿命是81，排名第25。斯洛文尼亚的人均寿命是80.8，排名第26。丹麦的人均寿命是80.6，排名第27。塞浦路斯的人均寿命是80.5，排名第28。智利的人均寿命是80.5，也排名第29。哥斯达黎加的人均寿命是79.6，排名第30。最后是中国的啊，中国的人均寿命是76.1，排名第53。相对来说，整体的大家可以看出来，基本上排名靠前的，除了亚洲的日本之外，其他的全部都是欧洲的国家啊。相对来说，亚洲的还是排名相对比较靠后的，除了日本、韩国还有中国，相对来说可以进前100，基本上其他的国家都在100之后，证明亚洲在人均寿命这一块无论还是在各个方面啊，相对于欧洲来说还是有些欠缺和有所差距的，还是需要一定的空间去努力去提升的。1万块钱呢就能买一套房子，你敢相信吗？你先别跟我杠啊，我说的可都是真的。现在呢有一个城市呢比黑龙江的鹤岗房价还要便宜，全国最低的房价28块钱每平方，真的是人去楼空，名副其实的鬼城。
鹤岗呢，一套房子总价是2万8，单价是395每平米。阜新呢，一套房是2万块钱，单价是355每平米。那玉门呢，一套房2000块钱，单价是26块钱每平方。听到这儿，你心动了吗？你为什么呢？这些城市的房价会这么低呢？因为这些城市全部都是资源型城市，当资源枯竭匮乏的时候呢，工厂呢就关门了，工作岗位就减少了，外地人呢走了，连本地的劳动力也走了，留不下来，唯一不走的就是这些房子，剩下一大堆空房。我建议大家呀，抓紧看一看你所在的城市是不是也是人口流失的城市，再看看你的城市还有啥资源吗？不知道大家面对3万块钱就能买一套的房子会不会动心呢？或者是更低的价格？但是买房一定要慎重啊，并不是说房价越低越好，越低就意味着这个城市留住人才和它的吸引力就越低，工作岗位就越少。为什么有些开发商就算知道房子卖不动，也不可能把价格降一降呢？不是他们不想，而是他们不能。因为大多数开发商都喜欢走一条捷径，叫做建工程抵押。用白话来讲呢，就是在房子还没有盖好之前，开发商会把房子和下面的土地使用权直接抵押给银行，或者说是一些民间的机构。只有这样呢，他们才能尽快的把现金流用贷款的方式掏出来。在过去呢，完全没有问题，但是到今天呢，环境发生了很大的变化。原本打算抢房子的人，现在忽然不抢了，甚至就算开发商把盘子全部都放开，那也很难保证每栋楼都能够立刻卖掉。这个时候呢，越穷的开发商反而越不敢降价，因为他只要今天敢降价，那明天银行就会找上门来，以抵押物的价值减少的理由给他2个选择：一是追加担保，把其他的房子呢、票子呢源源不断的往这个项目里面去填，用来弥补估价上面的缺口。但这个环境下面，房子肯定是没有原来值钱的，票子肯定是掏不全的，也没有人傻乎乎的再给开发商做担保，折价卖回来的账呢还不够补缺口的。第二个就是干脆你开发商别借了，提前给我银行把钱还回来。但是这个呢就更不可能了，有钱谁还会降价呢？更别提那些拿了空头商票的，包括材料商、工程队，还有想要着退房的业主们都排着队呢。这个时候漏点财呀，和公司的破产加个速度没有什么区别。所以没钱的开发商也许会降价卖房，但是更没钱了，连降价的能力都没有，他们只好维持账面上的资金和负债，尽量把各类的负债呢往后无限的拖延。毕竟拖着的时候，公司还算是活着的。不知道这回大家听懂了没有？如果听懂了，欢迎在评论区里面发表您的观点。